各位法友们，大家好。今天呢，我要讲的是白度母如意轮仪轨里面的气质供养的部分。前面我讲了皈依发心的部分，然后呢供前行夺马的部分，观想护轮这些前面讲了。今天呢第三个部分气质供养。那在这法本里面说，拉里扬乌格乔举行等句，装订的嘛第二些经章就有两句法。内容呢再放光放白色的光到四方的净土，引请呢白度母和佛菩萨这样的意思。为什么说再放光？前面护轮的时候，观想护轮的时候，自己白度母的心经也有放光，然后那个光呢变成护轮。那今天呢，那个护轮里面自己还是白度母心经光，白色的光到四方10个方向。那个光呢引请白度母绕为一切诸佛菩萨自己的前面虚空中有这样想的。这个为什么要这样想呢？我们要做气质供养的时候，要做气质供养的对象归敬，这个是做气质供养的对象。先要引请做气质供养的对象。观想完了这样的以后呢，再开始要做气质供养了。在法本里面有讲，古贝强在斯囊上九巴尔，得下给瓦也让罗顿过尔，大有给根讲究进步我。做气质供养的部分有3句法，3句法里面有气质供养的内容。气质供养的第一个礼敬诸佛，第2广修供养，第3消除业障，第4随喜功德，第5请转法轮，第6请佛住持，第7功德回向。然后气质供养的第1呢，对着我们这个要知道，我们不是在那边做大礼拜拜佛，这样就可以的做大礼拜拜佛的目的呢，要减少我们，它是对着我们的。第2个气质供养广修供养呢，对着我们的贪心不只是广修供养，也包括布施供养跟布施。第3个忏悔业障的时候呢，这个是对着我们的嗔恨心也主要要消除嗔恨心的那个业他要对着自己的嗔恨心然后做随喜功德的时候，这个是对着我们的嫉妒心我们每次有人有做功德善事这些的时候要随喜他们的不要嫉妒随喜他们的。第5个气质供养请转法轮呢，
对着我们的无明。佛法的内容呢，学习智慧，增长智慧。这样的时候，请转法轮对着我们的无明了。第六，请佛住使，这个呢对着我们的邪见，对着我们的邪见。第七，七支供养的第七，功的回向，这个呢对着我们的自作，放不下的，我们呢修完任何的法，或者是做完任何的那个善事这些的时候，马上要做回向，回向给一切众生离苦得乐，这样来做七支供养了。我们在法本里面念一下这些的时候呢，主要是提醒这些的，我们也要想起来这些。当然在法本里面短短几句法念这些的时候，没有办法所有的这些做，但是呢要提醒。然后呢，这七支供养呢其实经常有做的，念法本的时候，然后让我们提醒而已了，让我们提醒，或者是那个发这样的愿，这样子的，这样的七支供养呢，归敬前面归敬祖尊白度母，然后肉为很多佛菩萨，前面我们要做这样的七支供养了。我们做这样的七支供养呢，累积福德资粮跟消除业障，这也是属于前行，还没到正行这些都是前行。我们做完这样的七支供养以后呢，前面观想的那个皈敬要融入到自己的身上。皈敬融入到自己身上的时候呢，所有佛菩萨的加持，佛菩萨的智慧，佛菩萨的慈悲都得到了。要这样想，得到佛菩萨的加持以后，我们要做四无量心的，要发四无量心的愿。在法本里面有讲，初愿让天，若功德定行，东海滚这人民当中学，有两句法的前面几个字呢，那个意思呢，归敬受持到自己的身上的意思了。然后呢，接下来，这两句法里面讲的是发四无量心的那个愿，要发慈悲喜舍四无量心，自心、悲心、喜心，然后舍心、慈悲喜舍四无量心，这样来要发心。真正修四无量心的时候，要花时间，打禅来修的也有了，初禅、二禅、三禅、四禅，这样打禅来修的也有。但是今天我们修白度母其他这个本尊的时候呢，就花这样的愿而已了好，今天讲到这里，这些都是前行，下部分就开始那个正行，自身本尊的部分了。好，大家谢谢。